浮突穴主要功效：清咽消肿、理气降逆。穴位定位：浮突穴位于颈外侧部，当胸锁乳突肌前后缘之间，与甲状软骨喉结相平处。主治疾病：落枕、咳嗽、颈痛、肩臂疼痛、咽痛、喉痹。掌握以下3种穴位疗法，有助于预防和改善上述疾病。1. 按摩方法：用大拇指按揉浮突穴100至200次，每天坚持可防治落枕、咳嗽。2. 艾灸方法：准备一个打火机，1根艾条，用打火机将艾条点燃，用艾条温和灸5至20分钟，每日1次，可治疗颈部疾病。3. 刮痧方法：准备刮痧板、经络油，在穴位上抹上经络油，用刮痧板从上向下刮拭浮突穴3至5分钟，隔天1次，可缓解颈痛、肩臂疼痛、咽痛、喉痹、影气、恶逆等。操作完毕。